哦，点火了，点火了。通过探月工程的实施，我们已经具备了，一步实现绕落巡，就是一步实现环绕火星探测和着陆巡视探测火星这样的能力。如果我们在明年圆满地落在了火星表面，我们将是第一个通过一次发射实施绕着巡的国家。我们这个载荷可提供的数据的丰富度啊，会非常丰富。我们既有相机，我们上面有个显微相机，能够说看到什么我们是什么还能看。第二个，我们上面有这个光谱仪，能知道它的光谱曲线。第三个，我们就是说用激光来打出来，我们还能知道它的原子发射谱。我们其实这里面还有一个小小的功能，我们还有个距离测量，我们知道那个被探的那个目标离我们火星车有多远。大概所以说它的功能非常丰富，然后呢数据量非常多，所以我想科学家在这个上面会产生很多这个新鲜的，就是将来新的一些科学发现。见证或者是有机会还直接为这个航天事业的这个发展做了我们自己应有的贡献，应该说是值得庆幸，也值得自豪，值得骄傲。当然，今后的路还很长，但序幕嘛，反正都已经成过往，值得今后呢我们更加这个期待到下面的发展。